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磨刀不误砍柴工。在这一章呢，我们来学习 Flutter 开发工具的准备与开发环境的搭建。那么在操作系统的选择上，Windows 和 Mac 都可以来开发 Flutter。那么该选用 Windows 呢，还是该选用 Mac 呢？首先我们先来看 Windows 电脑因为它的价格亲民，但是它无法开发 iOS。Mac 电脑呢，通常价位较高，但是它能同时开发安卓和 iOS。所以说，大家如果想用 Flutter 既开发安卓又开发 iOS 的话，在经济条件的允许的情况下，建议大家选用苹果电脑。如果大家没有开发 iOS 的需求，或者经济条件有限，可以选择 Windows 电脑。那么在开发工具的选择上，我们该选用 Android Studio 还是该选用 VS Code 呢？ Android Studio 和 VS Code 都可以来开发 Flutter。 首先我们来看一下 VS Code。VS Code 不愧为是前端开发的利器，但是呢，它有一个缺点，就是说，因为它是前端开发工具无法调试我们的安卓项目，所以说我们要装这个 VS Code 的话，我们还需要再装一个 Android Studio。但是呢，我们这个 Android Studio 呢，它是一个安卓的开发利器，它不光可以开发我们的 Flutter 呢，还和开发调试我们的安卓。另外还有非常非常关键的一点是它是谷歌的亲儿子，因为Flutter 是谷歌开发的，也就是谷歌出品的Android Studio 又是谷歌出品的，所以说Flutter 的一些新特性包括一些新的一些调试支持Android Studio 是首先适配的。也就是说，在开发工具的支持上Android Studio 的优先级要比 VS Code 要高很多。所以我们推荐大家使用 Android Studio 来开发 Flutter。它的 Flutter 开发体验与调试支持要比 VS Code 都要成熟，而且也是官方推荐的 Flutter 开发工具。在本课程中会采用 Android Studio 来作为工具开发 Flutter。不过要使用 VS Code 的同学也不用担心，因为 Android Studio 和 VS Code 它们只是工具层面的不同，不影响我们整个课程的学习的。OK， 以上便是我们本节的主要内容。我们本节讲到了如何选用苹果电脑和 Windows 的电脑，另外呢讲到了如何选用开发工具在下节呢我们会讲解如何搭建 Flutter 开发环境。